从那个这个哦会员资料了。当然有两种方法，一个是连线的，也就是直接去抓它。我们前面有发布一个 CSV 嘛哈，不过这个下一阶段了，因为它越后面越复杂，因为哈这个可能你一个小地方做错哦，后面就整个全部会跑不出来。OK 哈，所以要非常的细心的，哇，这个简直是。只要一个小地方，像我刚刚有一个小地方做错了，哦，就会卡住了。然后这个时候要沉住气，因为你要沉不住气的时候，你就开始心就开始乱了，然后乱改乱改改改到最后呢，可能自己不知道在做什么了，也开始歇斯底里了，整个脑袋快爆炸了，对不对哈？应该每个人都有这种经验啊，所以这个时候哦，就是要沉得住气，因为很多时候就是那个地方错，改一下就好了。但是你有时候找不到那个地方，其实有时候啦，离开座位，啊，去走走也好，回来很多问题就找到了 ，OK， 或者是说，请你旁边的同学帮个忙看一下，因为哈，自己在当局者哦，真的就很容易迷失了。但是旁边的一看，哎啊，就这里错而已嘛，怎么会那个想那么多呢？就是这个错而已 ，OK 哈。就是这样子，学写程式有时候，但不要陷入于那个无穷回圈，好，不然的话自己头都快爆炸了哈，千万要记住，如果呢快要爆炸的时候，请你先离开位置，去做什么都没关系，休息一下哈。OK， 我们来看一下，那当然呢，第一个我们是用离线的版本，那离线的话，当然把这个资料怎么样把这个资料啊，当然我这边哈只有放两栏 ，B 栏跟 C 栏，也许是姓名跟手机。那我希望把姓名跟手机呢，哈，放在哪里呢？放在我的那个，就是我们的 app 啦。这个有没有发现这边？然后只有放两个，一个是什么呢？一个是姓名，一个是电话。那当然，也许你将来点击它的时候可以跳出完整资料了。OK 哈，因为主要就是说你要查一个，其实我觉得这个系统还蛮方便，尤其是对于哦出门在外的一些像业务人员呐，好，或者是说呢，哈，他可能是需要长跑外面的，或者是主管级人员。你当然给他一些 support 的话，哎，他会很方便啊。资料可以从哪边呢？可以从云端，所以呢，你可以帮他在后面修改，他前面的资料就 update 了。那当然不止给一个人用，给很多人用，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呢，其实这样的一个系统，他也可以做。如果资料量多的时候，他比如说，哎，我想要找一下，哎，有没有那个会员姓黄的，查一下，哎，黄的都列出来了，有没有？可以啊，因为在模拟器里面动作会慢一些些，在手机上倒是快很多哦，应该就环境的关系哈。那这个地方怎么改的？其实也是一样，我刚刚只是把程语查询系统把它拿来修改一下。那改的步骤哦，我想还是掌握要诀，就是 MVC 嘛。M 的话哈，其实不外乎怎么样，把这个资料我是直接从云端上下载了，下载下来有没有？下载成 Excel。然后呢，在 Excel 里面做什么事呢？在 Excel 里面，因为它产生那个，产生我要的那个 String 的哈，所以这边我是有写了 VBA 啦，用 VBA 方式来做，按个按钮，自动帮我产生出去了。不过前提你可能要会写，不见得用 VBA， 有些同学习惯用 Java， 你也用 Java 输出，只是说 Java 它没有像 Excel 这么方便，直接就是一栏一栏一栏的嘛，对不对哈？我就把它放进去，不会一栏嘛，然后我就直接抓，从上到下跑个回圈。到哪一列为止，全部前后帮我加 item， 开头地方加一个什么？加一个 string array， 结束的地方再丢一个结束的 string array， 中间呢 item 换行，就这样子。其实应该大家都看得懂了哈，它的结构基本上哈，跟那个 Java， 其实我觉得任何语言都差异性不大嘛。最重要你要掌握它的差异点，其他都差不多，可以把它一键。最后把这个 string 输出到 A1 就是那个 A1 储存格啦，那就丢出去了。所以有时候用 VBA 来写真的非常简单，行数少，另外它本身就是资料库啦，你可以拿 Excel 来当资料，因为它栏位的结构都跟资料库一模一样嘛。好、哦、OK， 好、哦，所以这部分的话我是把它输出了啊，但因为时间的关系，这个 也不是我们的重点啦，我只是告诉各位，尽量哦多语言式的开发是一种。未来的趋势，你不可能说只有一种语言你就打遍天下无敌，不可能啦、啊、一定是跨语言的。 OK， 那这个部分的话呢，咳咳，我是把它输出了哈，然后我等一下也会提供给各位参考。那我来看一下，就是说我们分别哈，就是几个步骤，我是把那个我们
成语的那个专案复制贴上，当然做修改。那里面的话不外乎就是 M 的部分，所以 M 的部分的话就是那个 strings， 那就这个 B 栏跟 C 栏。那因为为了方便起见，我的名称取得很简单，就是 B 就 B 栏， C 不 E 就是 E 栏。OK 哈，因为怕说到时候讲就取一个比较复杂的名称，自己打一打也忘记了。所以有时候你如果要练习的话，只是为了先跑出结果，你可以先改一个简单的名称，自己好记哈。一栏跟 B 栏就是姓名跟手机号码。OK， 那里面的话分别就是把这些东西了哈，把这个结构做出来，一定是一个 string array name， 名称叫什么，然后呢一定是 item 在里面，所以你会发现就这些资料。总共好像在50个吧，50个会员。那里面的话，当然就是手机，手机的话呢也是50个手机号码。OK， 是这些了哈。那因为呢，他们像手机号码，虽然看起来里面有数字，可是一定是零开头，零开头就绝对不是数字了，没有数字是零开头的。好，所以呢，如果零开头的话，一定要文字哦，不然如果你把零开头的东西放在一个数字的栏位里面的话，会变成怎么样呢？他一定会把是吧零给是吧去掉啊，他这到时候很奇怪，那个电话号码变什么911什么什么什么有没有啊？所以通常还会在后面加那个 minor 减的符号 ，OK 好、哦、把它分隔，所以两个栏位就好了。那未来你想说老师，那我要C 跟 D 栏啊，请你再自己加进去吧。不过哈、哦，我是奉劝各位，如果你还没有非常确定说你完全可以掌握这个技术的话，你可以慢慢改。你不要想要一步登天，是不太可能的，一定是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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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再增加一些些，好 ，OK， 然后有一个阶段性的啦，哦，不然的话，你如果跳太远哦，到时候呢，其实错误可能就没有办法，是无法你可以掌握的。好像这一次好像那个什么举重金牌嘛，大陆不是有个选手嘛，他本来就是123好像没举，124公斤没有举成功，有没有？他突然，他教练突然跟他讲说：“你去挑战126好了。”他本来是抓举第一名的，结果他因为这样关系哈，126公斤3次全部都失败，所以本来应该拿金牌的，最后什么名次都没有。OK， 就是因为他，其实他应该是大概123公斤吧，大概就可以拿到金牌或银牌。他就想说：“好吧，那我就一次给他到顶。”那结果什么都没有 ，OK 哈，所以这个当然也所以哈，那网络上好像有那个教练就被骂翻了，甚至还有一些激烈的说教那个教练怎么 OK 哈，大概那个太情绪哈。那这个地方的话，第一个 M 的部分，那 V 的部分的话呢，因为我这边加了一个关键字，因为原来是龙嘛哈，那我把它改成就是。把它改成黄，哎，这个不用 ，OK， 这边把它改成黄 ，OK， 关键字查询的部分的话，哈，我这边有把它改一下，改成黄，哈，我这边好像是在这边吧，哈 ，OK， 那把这个关键字把它改一下，那再来的话呢，哎，这个是黄，再来是 C 的部，MVC C 的部分的话，基本上就改了几个地方，其实不外乎哈，从上到下啦。第一个就是说我要把它放过来，所以两个 string， 一个是 B， 一个是 E。再来的话哈，哎 ，create a table， 两个栏位，一个是 B 栏，一个是 C E 栏。OK， 那当然未来如果你有很多其他 C 或 D 栏，自己再加就好了，慢慢再加上去哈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其他应该取得我们那个 string array， 把它丢到 B 跟 E 里面。那再来的话，不外乎就是把 insert into 到 B 栏跟 E 栏。放什么东西呢？放 B 这个阵列里面的第几个，跟 E 里面的第几个 ，OK 哈。然后一样去判断说，哎，如果它是小于一的时候，它才去做新增的动作。但如果说它是大于一笔，表示说它已经曾经有放资料了，你就不要再放了，不然的话它一直放，哇，资料越来越多，可是又重复了 ，OK 哈。好，那底下的话都应该是一样，我看。最重要应该只有改一个地方，就是那个查询的关键字，本来不是 B， 哎，好像是那个 proverb 啊，就是那个成语的名称。那我把它改成 B， 其他好像都没改，所以基本上哦，改完之后一切就大功告成了。所以其实基本上没改什么了哈，那把它直接执行过。那如果输入某一个人的名字，按查询。
好，也是可以查出来的，不过因为这个输入法太难用了哈，所以你们可以怎么样？最后输出之后，到手机上查查看，好，也许是我们班上也可以弄一个像这种查询系统，有没有一个 app， 大家可以去下载，好，OK， 类似像这样的哈，请各位再试一下，那待会的话我也帮各位整理了哈，这个就是会员查询系统，OK， 好，所以以后什么什么查询系统，拿这个来改一下就好了，OK， 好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